种包裹里面放的是祖先牌位。是松山区的李自东祠最近收到这份包裹，纸箱内除了神主牌，还放了一张纸条，写着贵姓氏子孙，基建房租不告而别，留下祖先牌位无法处理，署名无奈的房东，以及一份照片模糊的身份证影印本。原来房东指控李姓房客没给房租，找不到房客，房东只好把这神主牌位直接寄到李氏宗祠。李氏宗祠也很傻眼，连忙找警方帮忙。从法律上来看，这只是个遗失物品，交给警方6个月内没有人认领，就只能销毁。但对宗教界来说，神主牌位代表祖先，不排除移至公墓等子孙领回，或由李氏宗祠迎回安奉，细节得再讨论。不过李氏宗祠已经把东西退回邮局，还是希望物归原主，子孙快点出面，别再让祖先流浪在外。中央新闻王晨伟、吴倩阳台北采访报道。